这是佟丽娅和好闺蜜董璇出席活动时的同框照，这两位好友长得真是太像了，不仔细看都傻傻的分不清楚。两人肤白貌美大长腿，宛如一对双胞胎姐妹花，两个人都是舞蹈出身，据说还住在同一小区是邻居，这绝对是形影不离的好闺蜜。